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谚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谚是万牛搞屎尿。这句话意思是行动缓慢的牛，屎尿特别多。现此时是在比喻一个人骹手慢蹲，做代志爱拖沙，搁爱起镜头。亲像咱做囡仔的时阵，放学回来，爸母叫咱写功课，咱就连伊画巴肚枵，要食死手仔，连伊画巴肚疼，要驱便所。写一个功课真毋真悬？这款办单搁爱找借口，做代志拢袂阿萨利的行为，咱就会使讲伊是万牛搞屎尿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